我上龙尊君 AK MC 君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。你看我刚刚的表演是，你看我们终于又回来了，有没有？上次做街访什么时候了？很久以前了，好不好？我们又回来到我们的信义区做我们的街访怪人。今天要干嘛呢？今天是 Chivas 找我们合作，这一次他出了一个 Extra 13年的华丽碗筒系列，然后他是找一个美国的普普风艺术家所操刀这一次的包装。他们这一次的酿酒工艺，这一次的调和的技术，是以一个非常理的方式去进行。所以我们要以非常理的方式去帮他做搭配。我们今天要在信义区的街头上面找路人，请他们尝试超阿贵咸的萝卜丝跟凤梨酥，最适合搭上这三支中的哪两支。然后因为之前我们做街访的时候，我都觉得很别扭，因为我很害羞，其实我很内向，你知道，就是很害羞。所以我就忽然想到说啊，为什么会很别扭？所以我知道为什么，因为我觉得我请别人帮我，可是我好像没有付出什么东西给他。所以今天参与的除了可以喝酒可以吃东西，我还给你1000块。那你第一可以问我吗？走开。可以哦，走开。没有，但我们三个要先试喝测试一次，我们自己吃完以后觉得很适合这三桶的哪一桶。我们先来是红色 Chivas， 应该都喝过吧，就是威士忌名门威士忌王子，调和工艺界的苏格兰的王者，蛮容易喝到的蛮、啊、容易喝到，其实以前算蛮常喝。那他这一次的为什么我会说非常理，就是他的非常理是他取用部分酒液去过桶，像红色的 Sherry Cast 就是他过了西班牙的 Oloroso 桶，再回去用他们自己的调和工艺弄出这一支风格不一样的雪莉桶，它叫做红窖雪莉 Chivas Extra 13年华丽碗筒系列。我们没有酗酒，就是试喝试饮品饮，因为我们今天是要找出那个味道。另外顺带一提，杯子我在家洗过，洗过没？大大洗。非常的顺口。我觉得，反正不管怎么样，灌上 Sherry Cask， 我觉得就是台湾人会喜欢的一个方向啊，就是甜甜的温顺温顺，然后带一点肉桂的味道，香香的这样子，好入喉。好，下一个我们都先试完。这个蓝色的是写 Rhyme， 就是裸麦，这一支叫做蓝霸乳麦。整体来讲这一次的包装都蛮好看的，裸麦很清幽耶，清幽。对，我刚脑袋是用那个画面没错，但是在味觉形容不对，反正总归跟刚刚的红窖雪莉比，这一支就是相对不甜非常多，但这一支我认为爱喝酒的人会比较喜欢，然后有些巧克力的味道，然后哈密瓜，你们怎么没瓜？好，我们看换紫色的是紫蜜波本，就是萃取部分酒液过波本桶，他们这个调和法真的很非常理耶。我那时候听完他们介绍，我想说好，真的非常。不过一个小小想吐槽的地方是，瓶盖可不可以顺着颜色换啊？我刚刚看一看，我想说，我是盖错瓶盖嘛？那我愣了一下。波味，可是那个波味算是适中恰到好处。我觉得这三支都算是简单轻松好入喉，好不好？那我们现在大家来预估一下，你觉得等一下搭配咸的超阿贵跟凤梨酥这三支你会怎么选？凤梨酥我应该选红的。哦，你会选这支红窖雪莉 ，Peter？ 我应该会选裸麦。裸麦 ，Peter 想选裸麦哈。那超阿贵呢？超阿贵我会选裸麦。超阿贵选裸麦。对。那你呢？我超阿贵会选雪莉。我的话呢，凤梨酥会选裸麦，我超阿贵选波本。超阿贵选波本，哎呦，对，因为我觉得波本的那个味道，就是玉米啊那种味道，配超阿贵应该不错。然后因为凤梨酥比较甜，我觉得裸麦搭起来应该会很刚好。那我们等一下就来统计看看，实际上是不是我们所想的这样子。出发。由于今天是平日，然后又下了。
我们街坊系列遇到的第一个困境是人流实在有够少，所以我们刚开了一个大局，我在我的线动直接征求说，哎，有在附近的观众欢迎前来参与，因为主要我们是需要样本数，我们想让大家评比出来到底他喜欢什么样的组合，好不好？所以我们就在这边守株待兔。好，刚好有人看到我们在聊天过来拍照，我就问他们满十八，他们说满的。有没有骑车开车？没有，没有。所以欢迎加入我们的街坊系列。那我们今天的主题非常简单，我们等一下给你试喝三支威士忌，然后你喝完以后，我们会给你两种食物，你帮我评比一下，你觉得哪一个食物适合搭哪一支？不用，就是你很单就你的喜好。你们就记得红色雪莉桶，你们不用记雪，你记红色，就这样。好，你们可以喝，然后我们准备。对不起，在晚上六点多的时候请大家喝威士忌是蛮怪的。第二个，这是蓝色的，我要忘记第一个味道。想象，我觉得有感觉了。想象，来，你们各有好难哦食物，然后搭配完以后，帮我做一个评比。你如果想要反复测试确认也可以。我们三个答案都不一样吗？我们三个答案都不一样，完全不同。你的凤梨酥是红蓝紫，刚刚顺序是红蓝紫。你的凤梨酥是哪一个？蓝。有喝酒？真的假的？你的呢？没关系，不用，没有对错，紫也可以，紫也可以。所以它是红，它是紫。然后第二个是插桂。红蓝。哦，对对对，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，凤梨酥蓝跟紫，这都是我们早上才去市场买好吃的插桂。有答案吗？我觉得那个是红蓝紫吗？红蓝紫，我觉得是蓝的。我觉得是红哎。不会，这样很好，这样很好。所以你是它是红，它是蓝，它是红，它是蓝。对，我记得。好，因为一般来讲，如果我们在做品饮的话，应该是要吃的配上酒，同时一起。可是我们今天想让大家想象，就是想让你们先试完三支的味道，它因为三支的差异性很大，让你们去想象食物的搭配。然后就是有参与今天街坊的一个人1000块的奖金，真的假的？对，真的真的真的，没有没有骗人，这里面真的有东西，我哭了，真的，谢谢，感谢你们的参与啊，这可以慢慢吃。那我可以拜托你念书怎么了？可以帮我跟 Julia 说我很爱他吗？在这边说就好了。Julia 最喜欢你。小卓，你看到了吗？好，谢谢你们，谢谢。来来这里，来这里，来这里。第三位受试者，等一下很简单，我们会给你喝3瓶酒，然后我会再给你搭配2种食物，到时候你帮我评比说哪一个食物适合搭哪一支，这东西就很自然，就是喜好，它也没有对错。然后2种食物，一个是凤梨酥，一个是超阿贵，你就试试看，就直接吃，直接吃的，这给你了。对，这给你慢慢吃，不用等一下也不用吃完，因为反正儿子的你也可以带着。这个应该配，你觉得配红色？对，红色。那甜的呢？应该蓝色。大家的选项真的是都不太一样，所以他刚刚是说超贵是红色，凤梨酥是蓝色。对，好，很好，谢谢你。然后今天参与的都有1000块的奖金。哦，谢谢，对，感谢你们协助我们拍摄，谢谢你的粉丝看了，谢，辛苦你了，谢谢，谢很好。我们限动，我们贴完马上删掉，因为我们怕下雨要换，就还是有看到的。两位好，等一下我们会给你试喝3支威士忌，好，就是品饮而已，没有叫你喝满 shot， 就是品饮。请你帮我选出这两种食物各适合搭配哪一支威士忌。你是要多一点还是要少？我不知道。好，谢谢。你感觉是可以喝酒，所以我给你多一点点。好，这是第一支，可以喝，你就直接喝，别喝。这是第一支，记好那个味道。好，记好那个味道。这是第二支，蓝色的。好。哦。我不会给你倒太大，因为我感觉你好像很想。可以吗？可以。这是第二支。好。第三支是紫色的，直接倒满的。没有啦，没那么过分啦。三支的味道都有记得哈。嗯。好。你帮我先试插桂好了。好，那你不用一次吃完，因为反正这盒是你的。我觉得二。蓝色。蓝色。欸，目前大家的答案没有人，几乎都不一样。凤梨酥，你再想象一下刚刚的味道。
觉得一。你觉得一？嗯。哦，他一跟你选的是一样的。跟我一样，跟我一样。他是凤梨酥红插桂蓝，就跟我选的一样。好，感谢你的参与寿司，今天所有的寿司者都有1000块的奖金。谢谢。你有没有确定要不要把车停好？车停。要不要加？要不要参加？好像可以。好，再多一个，先给你了，先给你了。你们从哪边过来？大安。对。就刚好在大安，然后就看到限动，我就说，而且我们原本还要去夜市，然后就犹豫了大概10秒钟。左转右转，临江还是信义？太疯了吧！然后就我以为他在旁边之类的，红色的。三只的味道差异很大，不然正常我们有跟上一个受试者说，通常应该是一个食物先配一种酒，一个食物配一种酒。但因为我们这一次刻意让大家是试完三只再想象，我们想让大家用想。这个我喜欢三的、欸，这个你喜欢？哦 ，OK。一跟二有点犹豫，选一个，选二，跟我一样，蓝色的，跟我一样，跟我一样，所以它的。凤梨酥是蓝色的，好，非常感谢你们，謝謝特别还跑过来，那个限动大概只贴了大概5分钟吧，差不多。对，我们本来想说下雨要还，然后就滴一下又没雨，所以我们又继续在那边站着，很紧张哎，真是左右为难。对啊，感谢你们，感谢你们，谢谢。那謝然后记得今天一定不要开车，對對對對喝酒不开车，开车不喝酒。酒后代驾，这是奖金算是贴补了，对，健身费。好，谢谢。拜拜。因为台风要来了，人流很少，而且我实在很怕，等一下我们在野外泡大雨，所以我们决定撤了5位以后，我们要换一个场景，我们要到一个屋檐的地方去找人受试，所以我们换场景。好，我们转换了一个场地到屋檐下的地方。礼拜二的晚上，有屋檐的地方又有很多喝酒的客人，会在哪里？我们来到了公屋，所以我们要在公屋的门口做出来的客人的街访。我们要问他们说，究竟我们这一次 Chivas Extra 13华丽碗筒系列的三支红窖雪莉、蓝霸裸麦跟紫蜜波本，哦，是哪几支适合搭配我们的凤梨酥跟我们超阿贵，好不好？我先把他们店里的人抓一个出来，我看到今天的身子。里面一定会喝酒，对，因为一定没有开车嘛，一定没有开车。我们刚刚找到今天的寿星 Adi 哈，来帮我们寿试一下，寿试一下。我们等一下会请你喝三支酒，然后我们等一下给两种食物给你搭配，你帮我选两种食物各适合搭这三支的蛋，其中哪两支？其中哪两支？很简单，好，好不好？这也太多了，我看你们家没得喝的。可以啦。那你要跟我一起喝吗？我们等一下去里面，反正会被你粗暴的对待嘛，没有关系，你先。OK。哦，这个倒少一点了，好不好？然后这个是裸麦，嗯，第三个，好，这张就好，这么温馨，越来越温和。雪梨桶，裸麦，然后这个是，然后这个是那个波本，对，波本，果然是做酒，你下杯不用收到你的太子，这是塑胶的，我怕你们又再倒坏习惯，先藏起来，来，然后第一个我们请你配超阿贵，我觉得超阿贵会是比较适合波本那一支，波本桶。紫色，嗯，紫色的，来，甜的，比较多人会拿这个来配雪莉桶，但我自己比较喜欢它配裸麦，对，跟我同一挂，所以是蓝色，比较喜欢裸麦，裸麦蓝色，好，恭喜你完成我们今天的寿司，我们有提供那个奖金1000块，寿星红包，对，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谢谢，谢谢。好，我们刚好抓到了，你是刚喝完的，要离开客人，还可以喝吧？可以，身体还没有不舒服，没问题。OK， 来，三支酒喝完以后，帮我记住那个味道。我们给你两种食物，你等下跟我讲哪一种食物适合配哪一支，喜好没有对错，直接喝，嗯，直接喝，记住那个味道，三支的味道都差很多。裸麦，哎，太多，你分开好了，因为我们是试味道了，所以都不到多。先是超阿贵，你们年有吃过超阿贵吗？有，这不是什么果罗苑拿过来的？不是啊，果罗苑没有超阿贵啦，这不云南菜啊。出的啊，不用一口吃完，因为反正这盒是你慢慢吃就好。有都要噎死了。我自己偏向第一支，第一支红色的。好，那你呢？我觉得第一支，因为第一支它这个上面的有点像是那种中式的下酒菜，它第一支有点那个高粱酒的感觉。
高粱，哦，雪莉的，哇，它应该酒喝很多哎，那个甜甜的感觉跟高粱居然对在一起。来，谢谢。然后再来是凤梨酥，红蓝紫。我觉得这支这个比较适合紫色的。紫色，紫色 ，OK。我觉得第二支哎，蓝色。我觉得它味道来说相对来说比较淡，它没办法跟酒做一个完美的融合。哦，所以他选的波本的味道比较重，也很合逻辑。哎，你是紫色吗？所以我的凤梨酥是选紫色，我凤梨酥是红色。哦，你凤梨酥是红色啊 ，Peter 是紫色。哦 ，Peter， 那你跟 Peter 一样。然后所有参与的受试者都会有1000块的奖金。哦，我们只是去他合照而已。没事，有的吃，有的喝，有的拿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我们有找到两位，这边，这边请。第一支是我们的雪莉桶，可以了就直接闻完，可以喝就直接喝没关系。真的，我真的好，我怕你太多了。好 ，OK。我麦都会手红，真的。哦，喜好的脸跑出来了。嗯。第三支，波本。好 ，OK 吗？味道都记住了嘛？三支的方向是差很多的，不用吃完就吃一口，然后跟我说你觉得刚刚的红蓝紫，你觉得最适合搭配哪？你是选红色。嗯，也是第一个红色，嗯，两个都红色，凤梨酥，凤梨酥，嗯，三，第三个，我也是第三个，哎呦，紫色票数是不是要超过？你们为什么会觉得是第三个？就是刚刚你脑袋有浮出什么画面，还是你是直觉？你也是直觉，嗯，我也是直觉，而且我觉得第三个波本的味道比较，就是比较有味道，跟配这种甜食啊。会比较搭，对，比较搭。确实，因为波本都有苹果派的味道，如果搭这种凤梨酥甚合理。好，感谢两位参与我们的寿司，我们都有1000块的奖金。谢谢，感谢你们，谢谢，谢谢你们，谢谢。以后今晚应该要在酒吧门口坐。为什么我们要坚持在信义区？我说不知道是因为想要街坊就想要信义区。如果我们都要喝酒的话，要找到满18又不开车的，就是在酒吧门口找人街坊就好了。酒坊。霸房，霸房。这场今天的结果是什么？我很好奇耶。算一下哦。嗯，你截图给我就可以了，截图给我就可以了。他不会截图啦。我再算一下。好，蛮悬殊的耶。我们的先不算吧。对，我们的先不算好了。我们第一届奇瓦是 Chivas Extra 13华丽顽童系列街坊评比。非常理式搭配，凤梨得奖的是蓝霸罗麦5票，哦，对嘛，因为我的凤梨酥也是选蓝色，所以蓝霸罗麦很适合搭配凤梨酥。那插桂的部分就很悬殊了，插桂的部分是6票红色的红教学历。凤梨酥比较少人选的是红教雪莉，你选红的嘛？对，我就是那个少数，就是那个少数的。但我觉得吃的搭配的就是喜好，它没有对错之分了。那也提供给大家我们这一次的非常理搭配，有兴趣的欢迎可以购买尝试看看。我们下次见。还不错，还不错。我本来以为。你知道吗？我本来真的以为我们要在大雨中度过这一次，然后没有人的街坊，还好我有想到一个解法哦，不然刚人潮真的是之少，我刚有点紧张了。对，真的没看过这么少人的信义区，而且又没有，因为今天是礼拜二，还台风，还台风来，好不好？但没关系，以后街坊怪客啊、哦、这个系列，其实我觉得有提供奖金，感觉蛮好的，就我觉得大家看起来很开心。有的吃，有的喝，有的拿，还不错。那我们也感谢这一次 Chivas 来找我们合作，做了这一次的非常理的餐酒搭配。那也大家可以回去尝试看看，凤梨酥搭配我们的蓝色的蓝霸裸麦，然后我们的插桂搭配我们的红色的红教雪莉。我们自己试完也都是蛮喜欢的。那剩下的就是个人喜好问题，也不用跟人家强争对错。喝酒吃饭就是开心。就好，华丽转身。我只是呼吁他们的那个华丽顽童，太牵强了，是不是有点牵强 ？OK 了 ，OK 了 ，OK。好吧，如果你喜欢这期，不要忘了分享，就我们非常，就我们都要。如果你有吃的、喝的、好玩的、工作的话，欢迎来信来去跟我说。下期见。